作为日本重要的海上力量，日本海上保安厅具有多项职责，其中海洋调查任务主要是针对日本周边海域定期进行航道测绘，对海底地形地质、海底火山、水深、海洋潮流、海洋污染和海洋环境等进行调查研究。为了执行相关调查任务，日本海上保安厅目前拥有5艘大中型海洋调查船，包括朝阳 HL01 号大型海洋调查船第2代、太阳 Topline HL02 号海洋调查船第2代、天阳 HL04 号中型海洋调查船第2代，2艘明洋型中型海洋调查船明洋号 HL03 第3代和海洋号 HL05。本文简要介绍一下日本海上保安厅的3艘中型海洋调查船。HL04 天阳号海洋调查船1986年4月11日于驻有重工浦贺造船厂开工，1986年8月5日下水，1986年11月27日完工交付。该船排水量770吨，船长56米，型宽9.8米，型深5米，吃水2.9米。主机为2台单机，功率为650马力的柴油机，推进器为2具3叶条巨桨。船上还搭载3台发电机，航速14.2节，续航力5400海里，定员38人，采用长手楼结构，并配备减摇水舱。船上搭载了复合定位系统、多波束测速仪、海底地质勘探系统、采水器、采泥器、水温计、流速计等调查设备和10米测量艇。天阳号船为天阳号的测量过程在天阳号调查船服役后不久，以天阳号为母型的明洋型建造计划也很快提上日程。明洋型海洋调查船首置船 HL03 明洋号1989年7月24日于川崎重工神户造船厂开工，1990年6月29日下水，1990年10月24日完工。HL05 海洋号1992年7月7日开工，1993年4月26日下水，1993年10月7日完工。该型船排水量1035吨，船长60米，型宽10.5米，型深5米，吃水3米。主机为2台单机，功率1100马力，大发 6GLM24 柴油机，双可调桨双机翼舵，配备2台轴带发电机和2台柴油发电机。主机和柴油机均采用橡胶隔震措施，船体敷设降噪阻尼材料，以降低水下噪声。航速15.8节，续航力5000海里，定员38人。该型船以天阳号为母型，主尺度有所增加了甲板结构。海洋号部分舱室布置 HL03 明洋号、HL05 海洋号船上配备了多波束声纳测深仪、海上磁力仪、海上重力仪、复合定位系统、海底地质勘探系统、采泥器、采水器、温盐深仪等调查设备和10米测量艇。搭载的小型测量艇明洋号的测量过程，历任赫